南加州高校校友会联盟主办，联盟文艺部承办，联盟宣传部和联盟网络部协办的云端牛年春节文艺晚会，20号晚上在载歌载舞的欢聚一堂中激情登场。北航校友秦贤和北理工校友王浩王共同主持当晚的节目，精彩的节目包括群舞、欢聚一堂、男声独唱《暗香》、小提琴独奏《流浪者之歌》、女声独唱《大地飞歌》、男子蒙古舞《出走》、亲子古筝三重奏《扭转乾坤》、男女声二重唱《美丽的神话》、朝鲜族舞蹈《春天的长鼓》、萨克斯独奏《Concertino da Camera》、男声独唱Tenor by Night 男高音之梦、男子蒙古舞伯克颂、男声合唱与交响乐队阿拉木汗、琵琶独奏送你一枝玫瑰花、女中音独唱歌剧魅影、越剧流派联唱越韵、男高音独唱故乡情思、女子藏族舞我的九寨、小提琴独奏《查尔达什》、古典舞《风筝误》、歌曲联唱《歌舞大会串》、男女声三重唱《告别时刻》、《Time to Say Goodbye》等等。这次活动由南加州高校联盟春晚团队指挥和总导演肖庆林老师带领春晚演职人员工作团队在有限的6周时间里紧密筹备。晚会表演者主要来自南加州高校联盟舞蹈联盟、歌手联盟、梨园联盟、乐团各自俱乐部才艺杰出的校友们、歌手五星、乐剧名伶和乐团新星以及校友二代等。主办方还特别邀请了南加州知名演艺人员和南加州表演团体加盟，在线与全球华人共同欢度牛年新春。其中联盟梨园俱乐部更携手洛杉矶越剧团演唱经典越剧流派联唱越韵，浓缩了8个流派的精华唱段。最后该活动以合唱歌曲告别时刻作结，